吃掉了。我以前是一个主播，唱歌的，喜欢翻唱那些经典的港台老歌。你唱歌好听，那次我过生日，我就说我想把我直播的全部收益都捐给一个生了病但是家庭困难的粉丝，因为生日嘛，所以收益也要比平时要高，大概有3万多。我自己添了一些，凑够了5万，捐给了那个粉丝。后来在公布捐赠金额的时候，就有人说我捐的金额太少了，说那天的收益肯定不止3万。我解释说，因为还有平台分成啊。但是，没有人愿意相信，大家就开始拼命的骂我。后来，平台出了一份证明，证明那天的收益确实是3万多。我本来以为，只要解释清楚就好了嘛。结果有人更生气，就开始把我之前穿什么牌子的衣服呀，戴什么首饰啊，就说我只是捐了一套衣服的钱，说我花了这点小钱，就是想买一个审美心善的人设。后面还有更离谱的。有一个人，他自称是我的同学，站出来爆料，说我上学的时候不停的换有钱的男朋友，紧接着我的电话还有我的住址就全部曝光了。那个时候，我每天都有人打骚扰电话给我，按楼下的门禁电话，后来谣言传得越来越难听，那个时候不知道该怎么办。我想要解释，可是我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因为那些人，他们只愿意相信他们愿意相信的。那段时间，就连我同行的朋友也开始躲着我。你一定受了不少委屈，特别害怕。我那个时候心里想着，都已经过去这么久了，我应该彻底走出来了吧。可是当我发现我又被人认出来，那些目光再次聚集到我身上的时候，我没有那么勇敢。人有时候会遇到一些事儿，但是呢，他就跟人突然病了一样，他不是你的错。
好几天没好好吃饭了，前几天是忙，吃打仗饭，这几天心情不好，也没怎么吃东西。你不用担心我，我这不是在吃吗？大麦，你既然回来，盯着他吃东西哈，这个任务交给你了。没问题，交给我呀。没那么夸张，我没事的。你只是现在没去想，所以觉得没事。那要是让你一个人有事怎么办呀？你们真的不用一直为我担心，我真的没事的。之前我们都挺过来了嘛。嗯。而且你们有自己的事情要做，我帮不上忙就算了，总不能一直给你们添麻烦吧？朋友之间不就是互相麻烦的吗？那没有人会去麻烦一个陌生人吧？这段时间哈，你就好好玩玩，跟大麦在家里好好待着。什么也别想，好吧？吃。哎，你怎么把搓把子带回来了？嘿，娜娜不是喜欢搓把子吗？而且在城市里啊，狗都觉得憋屈，它没法瞎欢跑呀。那我要想交给我爸妈嘛，我又怕他们遛的时候我都拽不住它，所以我就把它带回来了。哎呦喂，这是谁的狗啊？这么可爱。哎呀。马爷，哎，马爷，哟，这不是大麦吗？什么时候回来的？我刚到呀。啊，瘦了。我胖了5斤呢。马爷怎么突然回来了？啊，我去那个墨红玫瑰农场去考察啊，这不是回来看看你们吗？娜娜。还好吗？挺好的，放心吧。好就好。这不是大麦也回来了吗？你们俩好好玩啊！我回屋收拾收拾东西，待会儿院子里喝茶。马爷，哎，马爷，哎，哎呦呵，哎呦喂，这大胖狗，哎，你可真胖哎！哎，不是你怎么回事你？我不是跟你说了吗？我去巷子口接你，你怎么自己你就……哎，怎么回事你？这不是小学生上厕所还手拉手。哎，慢呢，挺松，想死我了你！来来来来来，抱一下抱一下。哎呦喂，胖了，有没有想哥哥我呀？哎呀，我收拾东西去。哎，等会儿等会儿，我说说你啊。干嘛？你这当大老板的人了，不请我们吃个饭呀？老胡，听说你谈恋爱了？啊？什么呀什么呀？什么呀？哎，我先帮他收拾行李去啊，不着急，没事。你先跟我说说细节，细节是你能听的吗？没听，我给你参谋参谋。怎么样？哎呦，那么沉呢，怎么？照片我看。来，吃点玉米啊。就是骚扰电话，哎，别接了。
喂，你就直接说你是谁，想干什么？挂了，挂了，挂了，挂了。粉丝。啊，那个他没什么事。您是怎么找到这电话号码的？啊，好，我帮您转告。您放心吧，我们都是娜娜的朋友。行，再见。粉丝。说是支持娜娜。娜娜没做错什么，想让她早点回归正常生活。那他刚才说怎么知道我电话的了吗？你小管留的那个微信号 ID， 一看就是电话号码改了吧？我说呢，接着几个骚扰电话，我血压都上升了。你说娜娜怎么挨过来的啊？娜娜姐姐怎么了？没事儿，好着呢啊，好好吃饭。来，再吃点这个好不？多吃点啊。吃饭吃饭啊！哎，你这么直接丢进去，不怕炸起来？不会。你胆子怎么这么小啊？怕炸着你啊？啊！哎呦我的妈呀！你看看他俩，受不了受不了。淡定，没吃过猪肉，还没见过猪跑吧？谁没吃过猪肉啊？我吃的全是大鱼大肉。我说的是爱情。不是你说的那种没满月就夭折的露水情缘。一天是爱情，两天是爱情，没满月就夭折的也是爱情，我怎么就不是爱情了呢？淘气。所谓爱情，那是两个灵魂之间相互的吸引，那种一见钟情往往只是对皮囊的垂涎。像你这种在酒吧里找对象，连对皮囊的要求都给省了。灯下黑呀、啊，酒精一上头，干柴烈火一晚上，第二天早上一醒，只剩下一地激情燃烧之后的灰烬。我告诉你啊，你这是对我的偏见，不是偏见，是总结。总结个屁！你都给我总结成灰烬了你。都这么晚了，曼俊杰怎么还没回来啊？他呀，他租了个车，开去昆明跟朋友玩了，这两天不在家。他去昆明了？哎，他没跟你说？没跟我说呀。我就住一块的邻居跟我说干嘛呀？没跟我说。嗯，好香啊，可以吃了。哎哎哎，里面还没熟呢。再烤会儿，哎呀，吃花生。哎，大麦，哎，过来烤火。好，什么味道呀？这么香，烤板栗。娜娜睡了。睡了。哎，这娜娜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要不是大麦打电话和我们说照顾一下她的情绪，估计人都走了，我们还不知道。娜娜就是因为这个事儿来的，她怎么可能跟我们说呀？那也应该说一声啊，万一我们能帮上他呢？那怎么帮啊？哎，那起码能关心他一下吧。我上网搜了一下，把他什么家庭地址啊、电话呀，全扒得干干净净的，可吓人了。不是这帮人，给他们抓起来，不得判个几年啊？啊？哎呀，大麦。你什么时候知道的？你们给我过生日那天，就在我老师朋友的酒吧。请问您是那个爱唱歌的娜娜酱吗？哦，不是，你认错了。啊，那不好意思啊。没事。我一回来我就搜了爱唱歌的娜娜酱，然后我就都知道了。
就是夏秋那个是吧？是，对对对，就是他。对对对，这就是那家庭主播。你就是那家庭主播啊？啊，你就是韩那边。说清楚。看你是谁？干什么不好叫大声？不是。 睡吧，是不是他把你吵醒了？没有，我刚才做了一个梦，要不喝点水？嗯，来，别洗。 有点冷吗？你怎么还不睡啊？我这不写更新呢吗？你刚才做什么梦了？我刚才做了一个噩梦，梦到有一大群人。 说的是梦啊，都是假的，你别想那么多了啊！你安心睡觉，我让矬子在这里陪着你，啊，守护着你。啊，没事的，我也在呢。安心睡觉，你在好这好好守护哈。 这么快就送到了，嗯，下班来接你啊。嗯，请一个。嗯，差不多行了啊。去吧。走吧。 谢天谢地，你来了。工地那边不忙啊？看了一眼才过来的。辛苦你了，许老板。没事，女人嘛，最讲究义气，是不是？哎，对了，嗯，娜娜现在怎么样？没事，大麦来了，在陪她呢。大麦回来了？嗯。哦，那就好。我昨天晚上半宿都没睡好觉。怎么了？
看，这是什么呀？短信啊。这些人说的都太难听了，还是有不少鼓励的，多吗？我没敢往下看。哎，你好，麻烦请问一下，娜娜今天还过来吗？你是谁？找她什么事儿啊？我是不完美的人类节目组记者，想采访一下娜娜酱。啊，我们是一个访谈类节目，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没有。哦，那我简单跟你介绍一下。徐记者，我们挺忙的。那你看这样，你方便把娜娜的联系方式给我吗？我跟她本人联系。不太方便。要不然这样吧，我跟娜娜联系一下，看看她本人愿不愿意接受采访。如果她愿意的话，再让她联系您。好的，也行。嗯，那拜托你了。好，您坐几号桌？我坐那边。那您稍等，我马上坐。好，那谢谢你。不客气。这种哪有蛋糕就往哪飞的苍蝇，流量饕餮，你比他。来小馆的都是客人，他不是饕餮吗？咱们餐厅有的是吃的，撑死他。哎，亲爱的老铁们，大家好！这次呢，我带大家来到了著名的天工坊木雕艺术馆，在我身后呢，就是咱们有名的木雕工艺师夏夏了。不光带大家去看一下木雕工艺，还会带大家。我下播了，我去吃饭了，拜拜。木雕工艺品，来，礼物刷一波，关注走一波。好，我们往左边走啊。来，我带你们去带我看一下。我走了，英子。走，你身体不舒服啊？啊。这边，这边。小院了，我看你没去上班。我休息了几天。这是大麦的狗，叫搓把子。搓把子什么意思？长沙方言就是骗人的意思。啊，我去做咖啡，走。现在知道我以前是干什么的了吧？没有想到我这么有名吧？不错嘛，才知道过来关心姐姐，看来平时没白疼你。不过现在没事了，放心吧。怎么会没事呢？我看着都觉得挺可怕的，是有一点。不过真的没事了。你是不是要走了？我本来想要回上海陪我爸妈的，票都买好了，结果大麦来了。那你要是前两天就走了的话，是不是就不回来了？去吧，我也不知道。不过民宿我还是会照样投资的。你想去哪儿？不知道啊。就像我也没有想过我会在云南待这么久一样。记得吧，我刚来云南的那一天。记得。
那个时候是我人生最低潮的时候，我不知道自己应该要去哪儿，我就一个人跑出来自驾。我想着，我就一路往前开，我倒要看一看，路到底能把我带到哪里。麻烦你个事儿啊，你说，我刚才倒车的时候轮子陷到坑里了，能不能帮我推一下车啊？行，谢谢。这儿，你稍等一下。啊。你上车吧，把棚关上。啊，好。可以了，一、二、三，给油。继续吧，一、二、三，给油！谢谢你啊，真的太谢谢你了。啊，没事没事。不好意思，弄你一身都是土。啊，没事，我这回去换身衣服就行。你擦一下吧。来，给。啊，谢谢。回去了，拜拜。哎，小哥，我想问一下，这边有餐厅吗？前面村里就有。要不你带我去吧，我想请你吃个饭。我带你去，但是我吃饭就不用了。夏夏，阿姐，怎么了这是？他车掉坑里，我帮他推来的。啊，你好，你好。那个阿姐，金花要吃饭，你带他去格桑花吧。哦，行，那你把这个骑回家，头盔给我。是啊。拜拜，哎，小哥再见。哎，谢谢啊。没事。你到这儿来环海旅行啊？嗯，对。怎么到这儿来了？导航导错了？我没有导航，我就想着哪里有路往哪开，开到哪儿算哪儿。怎么样？我们这儿挺漂亮的吧？嗯，是挺舒服的，人也少，很漂亮。跟我走吧。嗯。人生真的好奇妙。如果我的车轮没有陷在坑里，我就不会遇到你跟小春，也就不会留在这儿，也就不会遇到这么多的好朋友。那就别走了呗，起码别就这么走了。别就这么走。我阿妈说过，不要饿着肚子走，不要委屈着走，不要哭着走。这样走的人不好受，没把人留住的人也不好受。你要走的话，你就等开心了再走呗。听落雨掉进寂静的森林，看夕阳之下远山的风景。
就开心的走。行，那就这么说定了，不走了。你喝杯咖啡再走啊？不喝了。谢谢小夏，你帮了我的忙。我说请你吃饭，你说不用了。你过来安慰我半天，我说请你喝杯咖啡，你也说不用了。你这个人就这么不求回报啊？你好起来就行。把帆扬起，云朵的倒影，这样就行了。对，这样就行了。迷失的脚步也慢慢被抚平，四季的光影，我看见划破长夜的流星，风吹起的时候万里无云。娜娜，你在看什么呢？看云呢。今天云好漂亮啊。昨天也这样呀。是吗？嗯。咖啡好了吗？水不小心烧开了，有点温度，先降下来。哦，刚下下来了。夏夏，嗯。上，做生意当然是好事啊，叔。但是突然这么多游客呀，它只是一个偶然的事件，它不会像大家想象的那样一直都有这么多人。就像您刚才说的，想去贷款买一个商务车拉客，这真的风险特别大。别人都行，我怎么就不行呢？您家是不是就在那个十字路口那儿？啊，您就把水果呀、扎染的桌布什么的，您就放在门口，一点都不耽误您干活的。您甚至可以弄一个付款码，贴在您家门口，您把那个价定好之后啊，都不用人看着的。啊，是这样。啊，行，阿姐，那我帮你问问这个民宿招人的事儿。那你有什么特长吗？做饭，打扫卫生。我都行。啊，行行行。你不要只看你爱欧哥这两天不错，你看看他投入了多少啊！这几年他连本钱他都还没挣回来呢。你要是真想做生意啊，你就趁现在镇上门面租金比较低，你去租个小门面。大生意真的不好做。小黄，那你忙，先走啊。哎，好，慢走啊。阿哥，哎，阿阳。嗯。小黄。你怎么来了？我过来找书记问点事儿，忙什么呢？我这不刚送走十几家吗？都是想做生意的，我就挨个叫来听一听。你做点沿街小买卖挺好的，但有些人心真的太大了，非要搞什么旅游产业链。那他们知道什么是产业链吗？没办法，啊，有的人他没有承担风险的能力，他也没有风险意识。我嘴皮子都快磨破了，这不下午还一波吗？但是幸好下午有村主任在，有人给我撑腰喽。小花，哎，小花，哎，德清阿伯，阿伯，您这眼睛怎么回事？哟，阿瑶也在，我这撞门上了，撞这么严重？啊，不提了，不提了。哎，小花，嗯，这个老宅的事情你别着急。杨阿公怎么说了？本来已经说的差不多了，上周呼呼啦啦来了这么多人。啊，他又不认了。这个老年人啊，人老了，脑子转不过来。这样，这件事情啊，你们放心，已经是板上钉钉了，一定支持村里的事业。那没别的事情，我先走了。哎哎，慢点。嗯，慢走啊。啊。你知道他的眼睛怎么弄的？怎么弄的？我早上的时候遇到了阿贵婶，他跟我说他的眼睛呀，是杨阿公。拿水烟筒打的，红豆姐啊，娜娜姐以前做直播是不是真的赚的很多呀？不清楚啊，我听网上说娜娜姐一条裙子要20000多块钱，谁会花20000多块钱去买条裙子呀？也太有钱了吧！哎，你把纸巾收一下吧，今天晚上肯定要下雨。好。我还听网上说，娜娜姐上学的时候交了很多男朋友。我不信了，都是胡说八道。你也不要胡说八道。我知道，我绝对不会出去乱说的。
不过，娜娜姐也没必要当回事儿，不要放在心上就好了。管别人怎么说呢？清者自清，还是得内心强大。报警，告他们，绝对不能心软。因为经历这些事儿的人不是你，所以你可以不在意。每个人能承受的重量不一样，不要用自己的想象啊，去轻易评价别人经历的人生，啊。红豆姐，你别凶我嘛，我也没说什么。我没凶你啊，哎，你不是约了朋友烧烤吗？赶紧去，赶紧去！真的？没事没事，你别动，我来我来，你赶紧去吧，我来收拾啊。谢谢，不管了不管了。啊？怎么蹲地上呀？啊，杯子打碎了，我捡捡。哎。起来，起来，起来！别弄着手了。起来，起来，起来！起来累了。来来来来来。累了。怎么看着我们豆不太高兴的样子？你少学我爸妈讲话。你给我发的那个视频，你爸啊，豆，豆，干什么呢豆？烦死了！我不闹了。怎么不高兴啊？啊，太累了。今天莫名其妙的接到几个找娜娜的电话，我就负能量。那明天休息一天，别来了。小春和小新人手够。我替的是娜娜，没事儿，明天中午过来看看。要是不忙，我就走。过来。啊。搞定，你这不是掩耳盗铃吗？掩耳盗铃怎么了？道义有道，带你去个地方。哎，我还没说完呢。哎哎哎哎，来，你坐在这监工，我去收。嗯。还在想娜娜的事儿啊？嗯，在想怎么帮她。你已经在帮她了，安慰她，帮她顶班，给她做饭，虽然不好吃。不好吃哈，不好吃。我都给她番茄炒蛋里放了白糖了。你没听出来这是幽默吗？你说语言这个东西哈，加油，我们支持你，我们在你背后，话都会说，但就是觉得苍白，是不是？我是觉得，我们希望娜娜好的心情呢是一样的，嗯，但是不能被这件事情困住，被影响到。这是娜娜啊，她自己人生需要去解的题，那解题的公式呢，只能靠她自己摸索出来。你就不能帮他摸索？其实我有想过，但我怕说出来你会打我。什么呀？你先保证你不打我，
而且不会生气。你说。我觉得可以实际一点，我们不妨鼓励娜娜重新开始直播。啊？直面心魔啊！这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站起来，而且还可以宣传一下你们民宿，带带货啊，直接变现，来一波草船借箭。你这个人是不是有毒啊？然后，你可以说下你的闺蜜啊，你的心情低潮的那些事情跟她分享一下，然后鼓励她积极面对人生。不是，你这什么表情啊？感觉我像是一瓶百草枯一样。他都那样了，你还让他直播？你还是人吗？我这个建议吧，确实不太温和，但他需要打破自己。打破自己是吧？走出舒适区，是不是这个意思？我跟你说，这个想法就很荒唐。走出舒适区。人家好不容易舒服了，你还让人家往不舒服了折腾，有病啊！不跟你讲了，我讲。哎，这黑灯瞎火的，你慢点儿。哎，我哎，笑什么笑？啊！我扶你，我扶你，我扶你。绝交三天，我跟你说，别理我。哎，哎呀，我错了，我错了，我错了，道歉还不行吗？红豆，红豆。豆儿，豆儿，不是，马还在这儿，你等我一下，哎，你等我一下。